1937年11月至1938年春，日本侵略者对八路军晋察冀边区的围攻以失败而告终，心有不甘的日军纠集50000余人再次进攻晋察冀边区。1938年10月28日，八路军第120师第359旅在山西省广陵县邵家庄地区对进犯日军实施了一次伏击战斗，此战使日军北围五台的企图彻底破灭。1938年10月28日，第359旅在山西省广陵县邵家庄地区对进犯日军实施了一次漂亮的伏击战斗，史称邵家庄伏击战。1938年初，日军先后调集8个师团。及3个旅团、2个支队约24万人，分别由华中派遣军司令官田俊六和华北方面军司令官寺内寿一指挥，实行南北对进，夹击徐州，打通津浦线，使南北日军连成一气，进而攫取中原，攻占武汉。国民政府军事委员会鉴于徐州及中原战场的安危，先后调集64个师领3个旅约60万人，由第五战区司令长官李宗仁指挥，在以徐州为中心的津浦路南北的广阔地域上，同日本侵略军展开一场大规模会战。为配合正面战场作战，八路军总部先后3次命令晋察冀军区部队向平汉、平绥、正太和同蒲北段铁路沿线的日军出击，牵制向徐州战场调集的日军。1938年2月9日夜，晋察冀部队对日军进行第一次出击，向后方实施袭击，并破坏交通线。4月下旬，为了阻断日军调集津浦路沿线兵力助攻徐州，晋察冀边区部队向平汉线北段进行第二次出击。1938年5月下旬，八路军第120师第359旅旅长王震奉命带领部队由郭县进入横山地区的番治、浑源和广陵等地，协同晋察冀军区扩大抗日根据地。王震，1908年生，湖南浏阳人。1924年参加工作，1927年加入共青团。
同年转入中国共产党。1929年参加中国工农红军，时任第120师第359旅旅长兼政治委员。在1938年7月7日七七抗战一周年之际，晋察冀军区和王震率领的第359旅在八路军总部统一部署下，向平绥、平汉、津浦铁路线和附近城镇据点发起了第3次大出击。八路军一度攻克易县城，攻占定县车站及桃花堡、西河营、暖泉、北水泉等日伪军据点，袭入新乐、平山等县城，并击毁了北平近郊石景山发电厂设备，袭击了香山附近的日伪军。此次破击作战，八路军共毙伤日伪军1450余人，俘伪军130余人，缴获各种枪械300余支，破坏铁路50余公里，使平汉县北段的交通一度中断。为了配合正面战场作战，八路军总部统一指挥部队先后于1938年的2月、4月和7月，向平汉、平绥、同蒲和正太铁路沿线敌占城镇进行3次大的出击，其中平汉铁路是日军在华北的中枢神经，沟通南北的大动脉。八路军的第3次大出击一度中断了平汉铁路的交通，给日本侵略者造成了严重威胁。此时的晋察冀抗日根据地已经成为日本侵略者的眼中钉、肉中刺。日军声称五台山地带为共产军在山西蠢动之策源地，叫嚣南取广州、中攻武汉、北围五台，决心分兵进剿。于是日军华北方面军司令官寺内寿一向平绥、平汉、同蒲、正太各县大量增兵。寺内寿一1879年出生，他的父亲寺内正一曾任日本首相。寺内寿一曾任日本陆军大将，他以铁腕整肃陆军，主张侵华战争速战速决，因而指挥日军华北方面军猖狂进攻整个华北地区。1938年9月10日起，寺内寿一在晋察冀边区周围先后集结了第110、第26、第109师团、独立第2、第3、第4混成旅团等部，共计50000余人，以分进合击战术围攻八路军晋察冀抗日根据地北岳区，企图摧毁晋察冀边区政府和军区机关。日军过去采用的是长驱直入的战法，后来发现不灵验了，于是换了一套招数，也就是所谓的分进合击。什么是分进合击呢？就是兵分多路，象形合围。
迫得日军积极修筑公路，建立据点，把晋察冀抗日根据地分割成若干小块，以便分片清剿，各个消灭。对此啊，八路军主力转入敌后，袭击日军据点和主路的日军，以破坏日军的分割计划。八路军第幺二零师第三五九旅遵照晋察冀军区命令，在玉县、涞源、广陵、灵丘、大营地区对抗日军，破坏日军的分割计划。1938年10月5日，东路日军侵占富平县城。359旅第717团配合晋察冀军区主力，积极打击敌人，经一天两夜激战，收复富平县城。八路军收复富平县城后，日军北路总指挥官、独立混成第二旅团旅团长长冈宽志中将，从玉县抵广陵。王震判断该敌必将去灵丘，于是命令贺庆基率领的第719团和第717团第九连，在广陵以南10公里的张家湾、邵家庄地区进行伏击战。第718团一部在灵丘以北10公里的黄台寺、贾庄地区阻击涞源日军。贺庆基1909年出生在江西省永新县。1927年加入中国共产主义青年团。1928年转为中国共产党党员。1929年参加中国工农红军。时任第359旅第719团团长。第359旅第719团。是以红军为骨干组建起来的一支部队，排以上的干部大多参加过长征，作战经验丰富，部队士气非常旺盛，但该团武器装备较差，步枪大多是汉阳造，尤其缺乏弹药，有的战士只有十。之后就按原定部署迅速展开。此作战的兵力部署是这样的：第719团一营和第717团九连担负主攻，由营长常修瑞、教导员彭青云带领，埋伏在西侧山坡和沟下；第719团二营担负助攻，埋伏在东侧山后；第719团三营担负预备队，在二营南侧山后待命。战斗打响后，
跃进至张家湾西北侧之高地，据险扼守，阻击广陵增援之敌，兼打向北突围之敌。第七幺九团二营四连埋伏在预设阵地的南端，堵击向南突围之敌。团指挥所开设在一营后侧的山坡上，第七幺八团一部设伏于灵丘以北10公里的黄台寺贾庄地区，阻击由灵丘来援日军。第三五九旅第七幺九团根据邵家庄附近的有利地形，布下了一个口袋阵，在东南西三个方向布下伏兵，张口以待北面来犯之敌，一场惊心动魄的伏击战即将打响。1938年10月28日8时许，灵丘日军乘车10余辆北上接应长冈宽治，行至贾庄黄台寺地区，突遭第七幺八团伏击，一举毙伤日军200余人，烧毁汽车5辆，缴步马枪30余支，日军残部退回。图片上的枪是日本38式步枪，当时七幺九团教导员彭青云就是用38大盖击伤了长冈宽治。长冈宽治倒下后，日军大乱。长冈宽治带领的日军大部分被击毙，广陵日军得知长冈宽治已经被围，急忙的驰援，11辆汽车载着步兵、炮兵400-500人，并有1架飞机在空中助阵，急匆匆的向邵家庄扑来。长冈宽治逃走时，却把指挥刀丢了。邵家庄伏击战，八路军共毙伤日军500余人，炸毁汽车10余辆，以及缴获了照相机、望远镜等一批军用物资，尤其是缴获了日军的作战日记和标有日军作战部署和八路军部分部队的番号及驻地的作战地图。邵家庄伏击战的胜利，打击了日本侵略军的嚣张气焰，有力地支援了反围攻作战，有效地打破了日本侵略者北围舞台的计划。这是位于山西省潞城市东部的神头村，远远看去，它和太行山上大多数的村庄一样，并没有什么特别。然而70多年前，它却以一种不寻常的方式凝就了一段永不褪色的民族记忆。